没有原因，我找不到病原菌或者是其他的外在的因素，而自己身体就产生这样的反应，我们就叫自体免疫疾病，自己控。那它平常的症状，这些免疫系统的疾病，包括疲劳、低度发烧、身体不适、肌肉酸痛、关节痛、不同部位出疹等等，这个好像看起来好像没什么特别，可是这个抗原看你的免疫复合体沉淀在肾脏里面造成肾脏的破坏，沉淀在肺部里面造成肺部的破坏。如果你没有去注意到这个，它将肺部这样缓缓、静静、悄悄的这样引起的心脏，最后就会产生可收拾的后果。最近的研究发现说，其实有一些那个产生的抗体或者细胞激素，它也会直接去破坏我们这些组织，包括肺部的器官。武汉肺炎的这一个肺部的这种变化，其实也是类似这样的过程。其实它是因为一种病毒所引起的。那这自体免疫疾病的话，它就是不知道它的病因在哪里，但是它也是产生类似这样的反应。如果是病人有这个类风湿性关节炎，他经过了一段时间后，这个在10年这个统计起来的话，它事实上比那个没有肺部纤维化的这些病人，他这个死亡率就要几乎是2倍。因为我们免疫系统的疾病，所谓自体免疫疾病，就是说抗体本来是要来对抗外面的病原菌或者其他外界的一些不好的因素。好，但是现在因为身体本身协调的关系，攻击自主的器官，这个就是一个自体免疫疾病的特点。其中有一个地方很重要，就是肺部，它会攻击肺部、肺泡跟这个血管。因为我们肺是换气的地方啊，氧气进到肺泡以后，它要经过这个一个间质，肺的间质，然后才进到血管。那这个间质就是很容易会水肿，里面会有一些抗体。一些细胞的浸润，那就会引起这一层变厚。那这个时候氧气由肺泡里面要渗透到血管里面的，就会发生障碍，所以因此就造成这个间质性肺病。那最后这个地方因为长期的发炎以后，它会纤维化，所以整个肺部就会硬掉，它的弹性就会变差。那我们提到的这些所谓的间质性纤维化的间质性肺病，那最常引起的就是自体免疫疾病这样的一个状况。也就是说，这些自体免疫疾病的患者，他们会去影响到肺部。那这个肺部产生的疾病就叫做间质性肺病。那接着它的这个间质性肺病是会纤维化，是会进展。所以我们把这种病叫做渐进性纤维化的间质性肺病。它一直在恶化止不住的时候，这个时候就会产生很严重的气体交换的损伤，病患其实会导致长期的缺氧。那缺氧越厉害，就代表这个肺部纤维化的情况就越严重，那当然它的肺功能就会越差，那当然病患就会导致一个不可逆的变化。这样的一个纤维化进展的状况，跟菜瓜布肺纤维化的这样的一个恶化情形是一样的，还会透过这样的一个肺纤维化的药物去治疗这一群人产生的所谓的 PFILD。那也发现说，在过去的治疗上面其实成效很好，在整个急性恶化、肺功能的提升，甚至死亡率都可以得到大幅的改善。